有这么好用的万能胶吗？咱们先看一段视频。山连水，水连山，乱七八糟啥都沾。炒菜还得煤气罐，再也别用501儿，现在都用这小胶。这个小胶它最省，老铁们都抢着往家整，马上干，马上穿，绝不影响你上下班。买回来了，咱们看一下它这个用途呢非常多，可以粘陶瓷、玻璃、橡胶、金属、木材、玉器、工艺品等等啊，非常的多。这还有个特别提示。补胎非常棒，我这儿呢正好没有轮胎，咱看啊，我这儿准备了有金属，还有瓷砖，还有木头，咱们来测试一下，看一下这种胶到底有没有这么好用。先测试一下这木头，看一下怎么样，粘的牢固不牢固啊？滴上胶水，好，然后呢，把这个给它粘一块儿，找个平面。用个东西给它压住，固定一下，然后呢，把这个瓷砖它粘一下，先把它弄成2半，太碎了。先看一下哪一块能对在一起，不是这个。这一块可以，咱们就粘这一块，对好缝隙，没有对住。好，然后咱们把这个先给它放在这个位置，然后呢就开始粘这个金属来试一下，先在这儿滴点胶水。2个螺丝钉，再粘一个，好 ，OK 了。然后咱们看一下这个说明呢，说是10加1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咱们等一会儿来试一下。好，现在已经过去5分钟了，咱们先看一下粘的怎么样。先看一下这个金属这儿，已经干了。然后呢，再看一下这个瓷砖。这儿还是这个颜色，应该也是干了。再看一下这块木头，木头呢也干了。现在来测试一下，看一下粘的结实不结实，看一下怎么样。轻松的就能把它给弄下来。然后呢，可以看出来，从这儿呢明显都粘下来了一些木头。然后呢，再看一下这个金属这儿，测试一下，先测试这个吧，看一下粘的结实不结实。呀，粘陶瓷确实挺结实，掰不动，手都弄红了，也没有把它给弄下来，不结实。然后就看这个金属了，看一下结实不结实。金属不行，打2下就掉了。看来这个胶水粘一些陶瓷还可以，然后金属粘的不结实，还有这个木材也不行。它这儿呢有个特别提示，补胎非常棒。还有就是粘鞋子、橡胶，应该对橡胶来说非常好用。下一次呢再来测试一些橡胶东西，看一下它好用不好用。